个是身上挂密录器破门而入的派出所员警，另一个则是搜证的征信社业者。通奸除罪的话，我们要针对在民事，民事就是他要必须做得更精细。假设是这个牵手搂腰的话，那可能要必须要做很多天，才能让法院去相信你们是真的在交往。根据提供的证据程度，民事判决金额也有所不同。牵手亲吻3到5万，拥抱10万，过夜10到20万，通奸则是20到50万。不同于之前征信社抓奸成功速战速决，马上要当事人和解，他们能从中赚取一半利润。现在民事的搜证必须对当事人的互动更仔细观察，事后证据要怎么送验，法官认不认都是一大难题。去现场大部分都是看双方在撕破脸在吵架，非常的火爆，他们也不乐见这样的场面，所以大部分员警都不喜欢配合去抓奸。员警陪同抓户外情，有时事情闹大还构不成，还公卿辨识组。现在通奸除罪化，有员警私下透露，终于不用再翻垃圾桶了，但也担心引发其他社会问题。而且基层员警也是乐观其成哦，因为可以减少不少工作量。民众会不会因为我们员警不能配合执行这个抓奸，他们会报其他的刑案，譬如说家庭纠纷或是家暴？毕竟清官难断家务事，未来警察不再陪同抓奸，甚至在场见证当证人，就怕民众为了让员警出动改报家庭纠纷或其他名目，业务量反而没变少。三立新闻郑祥、王嘉恒新北报道。